观众朋友，今日个好无？欢迎收看福起来，我阿明哥刘浩明。讲起我哋咧美浓嘅人文，我相信观众朋友行到我哋美浓，已经都可以感觉到我哋美浓浓浓嘅一啲算是客家庄嘅味道。但是讲起美浓嘅生态富裕，也今年美浓嘅生态富裕有过进步嘅发展。我哋今日有請到兩個來賓，如何來同我哋嘅觀眾朋友分享講，一兩年都在美濃睇我哋嘅雅典調富裕地方做乜嘅事情。我哋第一個來賓係來自我哋高雄調會美濃府雅典調富裕工作站嘅主任陳百豪來到我現場。百豪你好。好，大家好，我係美濃來嘅陳百豪。同時我哋咪有另外一啲我哋老朋友咯，我哋喺美濃愛同協進會嘅總幹事千飛來到我現場，千飛你好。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今日歡迎兩位來到我哋現場，因為我哋提供其實也見人嗬，美濃唔單止同我哋牧產啊，等啲人文來講一番，太緊要啲啦嗬。但是嗬，其實喺生態方面，我相信講其實也見人來講一番，美濃嘅一啲表現嘛，算是我哋台灣算是有頭有名嘅啦嗬。我喺咪一開始時唱我哋算是我哋高雄調會我哋美濃府。雅典調嘅嘅富裕工作站嘅主任，來同我哋說明一下講，也今年喺美濃嘅生態嘅發展係樣嘅呀。這幾年美濃的生態發展其實是突飛猛進啦。那除了像主持人剛剛提到的，美濃平原有很豐富的物產啊，這些物產之所以可以這麼讓人着迷的原因，就是它有很棒的水。啊，這些水它其實是除了美濃河、美濃湖，還有主要它是來自於整個玉山山脈尾林，像我們的月光山、我們的茶頂山。那美濃以前大家都覺得它是個平原啊，平原有很豐富的農業生態系，有田、有埤塘、有水圳。可是大家都忽略了一個很棒的地方，就是美濃它有將近一半的面積是在山裡面的，是在淺山環境的。然後很多玉山山脈，慢慢會移到淺山生活的穿山甲啦、石蟹獴啦，甚至是很有台灣特色的菜式澤蟹，這個都是美濃的保障。我相信我哋啲觀眾朋友聽到我哋啲百豪講嘅以後，會發現到講，其實而家講係我哋其他看到嘅情形，但是聽到我哋喺台灣嘅發展其實我哋台灣有一陣嘅時間，因為工業嘅關係，嗰時我哋犧牲去改到農業嘅一啲事情啊，尤其係我哋採地嘅環境，我哋今日嘅前飛嘅喺我哋嘅美濃已經係嚟改叫嘅，從這個在天人的看法來講嘅話，美濃嘅轉變係差唔多係乜個時間開始轉變嘅？就像主持人講嘅，我哋下去搞嘅後8歲嘅時間，常常就會有廚師跑過來啊，然後唔會剛剛我哋去到嘅田生，其實都做起來變成在水內嘅，其實也都係規個係工業嘅影響就帶入來就改變我哋嘅一種環境。那我感覺一種轉變，其實唔係講我哋農民冇一種生態咁樣，只是農擺像我阿公，我哋細時節後一個碟，我阿媽農擺會我阿公去鬧嘅，我哋就睇身邊就嗰度魚嘅啊、腐樹嘅啊，伊就做一道魚傘，去幫我阿媽去到種好賣，所以我哋其實有一部分嘅經濟收入係在靠一種太自然地方，伊去等於是採集啊，唔是去甲。去種東西，你唔是去甲去學東西，你就有一部分的經濟還在去落背就去採集、去捕獵，哪幾個用的。嗰度有種工業嘅生發的影響，讓我哋生態其實我哋慢慢都冇去用完的，也愛生發的一種能力就採集從大自然去取得嘅能力慢慢的消退。我喺度有講講，從我哋也批就幾度唔曉得去做一道事情的，但係。都會差唔多90年代，因為我參加嘅美濃泛水區，我哋線上也睇做一種生態保育，一種嘅討論又開始起來，就講我哋應該做唔定樣去發展工業，我哋農村嘅資源唔係樣本工業用，應該我哋這個農村，而家我哋這個生態也係多樣性啊，該前不轉來，所以我感覺我知道個態也轉變很快，就大家台灣開始有個多一種環境運動。就開始去扭轉，差唔多90年代嘅時間開始去扭轉一種工業至上，然後農村啊生態還才次要嘅一個開始。其實喺美濃嘅社區嘅人，
对环境一件事情，可以讲比其他的台湾的其他xã區來講嘅話，其實一重視。像今日我哋講嘅主題係其實係亞鏈條，亞鏈條我哋講水質啦，吼，亦係啲貴式環境嘅一種調種。嗰種嘅地方唔搶，無你講冇一定愛去用鋪亂啦，吼去用嘅嗰度食嗰地方，唔即係看唔到亞鏈條。但是今日睇經驗來講嘅話，睇美濃來講，以亞鏈條同亞嘅xã區變成一個密切的一個主題。一部分我想問一下北航，做乜嘅開始亞鏈條同xã區會開始變成一個按密切的一個關係咯？其實美濃開莊也好幾百年了，而且我們人的對環境的記憶的能力其實是很有限的，尤其是早期開莊的時候，並沒有太多的影像跟文字的記載，所以說真的最早台灣記錄到水質的時間點，其實是史溫侯大概在將近200年前在左營的大水塘發現的。那個時候其實水質它是整個廣布在台灣的平原湖沼濕地。啊，我們美濃剛剛有提到有一個美濃湖，在那個時候美濃湖應該有超過60公頃的面積，但進到日治時期，日本人為了取得土地，好發展工業，好發展農業，那他們就把一部分的湖挖深了，那多挖出來的土拿去填另外一部分的湖，所以導致原本水淺淺的美濃湖，它就像一個盤子一樣，然後變成一個深深的桶子。那這個變化，對我們的人來說可能是好處哦，我們有一樣的蓄水空間，我們又多了陸域的面積可以種田、蓋房子、可以蓋馬路。但是對於那些水生物，還有本來美濃湖提供給所有人的服務，都會受到減損。水質我相信就是在日治時期的期間，先受到第一階段人為的影響，它可能數量就減少，慢慢就離開了美濃。那也不只是水質而已，其實還有很多美濃具有在地特色的水生物，也因此受到影響，像是金線蛙啦，或者是水獺，可能也有影響。那還有很多大大小小，比如說野蓮應該有被影響到。那就像靜慧剛剛講的，後來就進到了農村發展的時候，大家養豬，導致優氧化，然後更進一步讓環境劣化。其實這個過程中並沒有說好或壞，它就是一個變化。而我們在思考的就是，在台灣已經變成是現代國家了，我們未來10年、20年，我們希望居住的環境可以朝哪個地方發展。然後我覺得水質保育它就是一個很好的契機。但是按嚟談方來幫人提供，其實可以復育我哋嘅亞鏈條來講嘅話，其實等於嚟講把以前自己歸適合嘅一種生活的環境一啲遷過來，但是尋找它適合環境的過程裡面，會不會跟現在的發展有所抵觸啊？其實完全沒有抵觸你可以觀察到美濃湖它這幾年的發展，它除了供應，它這個水庫嘛，它要灌溉，它要供應農業灌溉，然後它到了夏天，它要有滯洪的功能。可是說真的，到了冬天，美濃最棒的觀光時節，它就有景觀上的功能。如果一個景觀湖，它旁邊有一個水質棲地，可以讓遊客一年四季來美濃走的時候，他都可以看到翩翩飛羽，還可以感受到台灣可能100年前、200年前那種很自然平原湖沼的景象。好，那個其實是在台灣很少，目前啦，在高度開發的水域空間裡面，美濃湖水質棲地它其實是一個很少見的景象，而且深具觀光價值，也適合推生態旅遊。嗰種啊，頭頭嘢問題都想講，剛剛人哋富裕我哋嘅亞鏈條嘅世界，係咪就從一開始我哋嘅好生欣賞同我哋嘅感覺欣賞用嘅，我哋還是可以住隔壁嘅農田。我都講人要嘅農田唔可以再種田，因為병水種幾度唔講係cancer啦，後冇都講其他嘅菜，병幾度掉喺課題上面。咁從一部分嘅話，應用嘅開始一步一步的富裕工作的呢？對，劉孝生跟黃淑惠老師真的是我的偶像啦。說真的，台灣在開發環境上面是專家，但是在富裕環境上面是很多需要從頭不斷的事物學習。好，重點是要有勇氣。好，那他們兩位一開始就像主持人說的，在美濃湖畔租了將近1公頃的
荒废的农地。可是你如果从地图上来看，那个荒废的农地以前它就是美浓湖的范围，它只是被人填土填了起来，可是又填得不够高，所以常年就积水，也不能利用。所以老师他们退休之后，在湖畔散步，有冬天看到零星几只水蛭啦，然后他就在想，可不可以把水蛭留下来，再留美繁殖，所以他们就租了那一块地。一开始当然要先克服水位的问题，要趁着美浓湖水降下来的时候，赶快把他们租的那块田的水赶快抽出去，那个非常辛苦。那再来就是要请重型的机具，把里面的一些杂草清一清，然后才找美浓爱乡协进会、奇美社区大学，然后来自各地的好朋友来种水草。水草要从哪边来呢？那个时候就只能去关田，然后把菱角苗再来美浓，然后让大家一个一个种下去。然后接下来就是等待水蛭看上这一块土地，自己来这里繁殖。第一年就成功了，而且很巧，刚好就是5月20号总统就职的那一天，看到第一颗蛋。大家都非常的鼓舞，而且不只是孝生跟橘子老师他们感到很开心，其实全台湾都看到，好像台湾平原湖沼湿地的富裕有那么一点点契机，全由民间发动也可以成功。那接下来呢？接下来他整个富裕的工作是怎么样子去接续这个过程的呢？第一年很成功，但说真的，成功是我们自己定义的啦。我们知道还有很多不足的地方，所以孝生橘子他们也不断的在尝试跟思考。那也很开心可以，因为民间的力量还是有限，所以很开心高雄市政府观光局他们跟中央申请了前瞻水环境基础建设的经费，然后在美浓湖既有的湖域以前就是一个生态池了，它只是把它调整成更像100年前美浓湖的环境的样子，然后交由高雄鸟会来认养来经营。鸟会当然是一个专业的团队，鸟会更能够去连接全台湾在生态保育上的能量，所以才会有水质富裕工作站我才有机会亲身的全心的投入这项工作。更重要的是，我刚刚有提到关田的菱角苗很棒，但是离我们有点远，而且每年都要再重种一次。所以那时候的理事长邱满金先生，他们做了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就是由民间自己做水生植物的种苗池。可是也比如富裕的工作一步一步对私人开始、民间开始，慢慢的我的公部门有接触的。但是后来发展很热闹，休息一下，我的下一段节目咱同讲。翻译过来，福起来！上档节目，我哋来自高雄调飞美浓湖雅莲调福育工作站的主任陈百豪，还有我哋美浓爱乡协进会的总干事我哋邱进飞来到现场，同我分享讲我哋雅莲调嘅福育嘅过程。我总想问一下我哋呢进飞因为其实我哋呢爱乡协进会喺美浓嘅大大小小社区工作地位其实我哋讲天数几多啦，几多嘅角色。但是睇下拜嘅我哋讲雅莲调福育工作站地位，头当我哋呢百豪有讲到讲，其实这同时种嘅水草事件嘛，唔单止像我哋协进会啦，同时我哋呢奇美台嘛，全部一天数。佢从睇下拜嘅雅莲调福育工作地位协进会扮演样嘅角色我想就其实我哋还在高雄协力组织的一个角色啦，那其实一开始百豪伊还蛮真正一到也爱做人的工作时，佮下个到我哋当地的团体白色调协会嘛系调会的一部分啦那还有我哋爱乡协进会，我哋其实佮下就嘛会去做嗰种社区交通的工作，甚至就开始用眼拿嗰种望远镜吊镜的开始去观察，美浓湖的亚地波的雅莲调还是用的，我哋平常也实体范围的，因为我哋还在以水质雅莲调去带通嗰度嗰种水鸟的富育的工作，所以就会鼓励居民来看一条调的，甚至嘛拍呢一类艺术创作的工作坊，还在环境艺术的，就用个
保特瓶啊，哈，还有用报纸，哈，用亚的回收纸胶带，然后像咧环境艺术的工作者，哈，伊就用亚的材料，用眼观察到个条的，哈，譬如讲有嘛有沟通嘅，哈，就是嘛有呀欧亚条、白腹秧鸡，哈，嘛有也就会讲出，嘛有田庄呢，就是田玉啊，哈，那。当然嘛有干的雅莲条哈，就大家就会做个形呢，就可是研就会因为要做个东西哈，研就会开始个仔细哈，个详细去了解讲研有嘛特色，有嘛特质哈，研就也不同地方就跟撒起落去哈。那东门嘅时候呢，佢哈嘛嘅人攀嚟嘅羊堆，哈嘛带研呢，因为系咧个社学教，那全教其实个夹口长条条的，就全教可以看下出来看也闽农夫，因为行基铺路就多诶。就分成高颜色跟单颜色哈，记得我给他刚刚的想就各带2个颜色，就带雅莲服老一转，闽农服老一转，去看呀哈冬天的时节，也个雅莲条会摕雅莲糖发通，因为从个雅莲糖可以行过去，这是东门国小俺的菜体学生的特有，一般的农民唔会用从业的也个。唔同嘅性别嘅行过去，但是里面都系菜体嘅声音咧，就跟沙橋嗰套胡同幾百秒個神奇人唐係雅蓮條人對個雅蓮條最共同嘅故事，就講爸爸會保護聲音咧，就一個爸爸以為了讓聲音咧可以來這個躲避危險，然後一個一格大下就嗰度小水之邊嘅一片就講呀故事別人談嘅時間，因為他們是一妻多夫制嘛。研究個共同，又加上看，所以那種就開始做一種詩歌的創作。所以俺哋水質其實一開始，俺哋北部，俺哋還用北部的合法，俺哋都講羊角調，因為都是菱角嘛，就是像羊的這個角嘛，哈，都用羊角調。但是中馬後來變成雅蓮調，也誒名稱，哈，就等於講是新創的一個客語的名稱。其實俺才從東門嘅小朋友嘅人嘅創作地方來嘅，研究講。闽農夫的新朋友啦，哈，當然聽人哋咧注意咧講點地方，也唔係新朋友，只是人離開嘅地方又再重新篩過了，因為人哋又創造也環境哈，人家就講分享闽農夫的新朋友，哈，人哋行雅蓮條，哈，就創造嗰度嘅視角，所以其實人哋嘅下初期其實睇下種沙期嘅推廣嘅呀工作地方嘛扮演嘅一天嘅角色。係要等於如果我哋用無共用嘅法通，係用我哋嘅課堂，俾我哋嘅小朋友可以去了解到，其實我哋講以前嘅菱角調啦，嚇，冇得講羊角調嘛，嚇，但是而家變成一個新嘅名啊，就雅蓮調，嚇，歸到重新歸到我哋台灣人嘅一個身邊，嚇。但是我想講，其實細人嘅教育其實可以用課堂嚟講，咁大人嘅教育，因為是大人嘅教育地方，如果看啥都講，呀同我有乜關係咯？要賺錢喎？太人嘅教育一部分，我樣可以教。我樣講，因為好多人講到講沙期嘅交通，交通部分對太人來講嘅話，重點我樣做我講㗎，就講太人最重要，最消極嘅做法就講，冇讓人反對一件事情就好。但是個積極嘅做法就講，因為個環境真是當然好，闽農夫各位身邊都會雅蓮糖。那他講我會來闽農夫觀光啊，吼，我來買雅蓮的吼。那我用雅蓮條跟本來的雅蓮的產業，真是喺全台灣的攏個有名，就他攏啲也係在類似闽農。我用人感覺也係在有嗰種發展性的。當然一開始都希望人來帶技術啦，吼，因為人就想為了來嘅人可能會多，但係人個充滿咩，沙期見面嘛咩，真有意義，因為他講。上下神法可能嘛真是挺無限，但係做人嘛感覺嗰啲神奇就講，讓我一年多安，讓我一年上來看一條誒，所以後來嘅身邊工作嘅的雅蓮農啊，哈，有一年就真是感覺，他們就真的湊過來望遠鏡看，你算了睇看嘛誒，當他看一眼的時候，也就發現講哦，雅條嘅時候佢等一下，嘛唔會去食人的雅蓮嘅，還才會講人雅蓮食蟲誒。一件事情就發現唔係講嘅到那種花嘴鴨啊，吼，嘅講嘅鴨啊，也係嗰種，可能有一種木質嘅，就係嗰種小屁體，然後後邊已經擦嘅雅蓮嘅，發現雅蓮條唔係哦，雅蓮條還才會是蟲嘅哦，也唔係是雅蓮嘅，還是蟲嘅，就可是有個度嘅化學反應產生，就替咧人個好奇，用安東人的看，所以嘛好看，但是人看的時間就發現他們也愛上了這種鳥，係。
可是我等于讲，用太人的观点来讲的话，其实有发现到讲，其实亚联条对伊的呢，算是生产的伊的环境来讲的话，算是一个疫苗了哈，还有天数的条的。因为头头我哋咧北海以前嘛有讲到一件事情，就讲后来我哋亚联农其实睇亚嘅算是亚联的富裕工作地位，唔单止头头我哋前面有讲到讲，其實發現到講，即個看多人來看，同時伊都嘛唔像其他條嘅可以撐人哋雅典嘅書拍，我哋咧字拍。但是對真實可以投入呀，我哋咧富裕工作嘅話，我哋咧雅典農亦可以扮演乜個角色啊？野莲农扮演了非常关键的角色哦，其实大人小孩都是人啦，只要是人都会有很柔软的一块啊。当然是大人为了生计可能会要做很多不一样的事情啊。野莲农他们从2017年到现在2023年在这段时间你可以看到，第一个参与水质保育的人是越来越多，而且是用组织的方式来参与了。然后他们对水质的关心跟认识也都增加了，像美浓区蔬菜产销班第18班他们全班已经连续巡守水质环境，已经连续2年了。然后每个月都会有6、7个人，然后一起花一个上午，拿着望远镜然后骑着摩托车去看水质生活的地方，包含栖地跟野莲田有没有有人放兽夹啦，或者说有没有发生不好的事情。然后再来就是他们也会开始在思考，可不可以让水蛭来吃虫。那如果水蛭在这里筑巢下蛋，他们也会想说已经下了蛋了，如果我们去采收野莲，是不是会害水蛭繁殖失败？那这样很可惜，这么漂亮的鸟，而且大家都这么喜欢它。所以像李焕生跟李金洲这2位农友，他们在2022年就首次让台湾的水质保育迈出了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就是真的有水蛭在野莲田里面孵了出来，而且不止孵出来，小水蛭还在田里面觅食到长大，飞离了野莲田。那去年也有越来越多的农友参与跟加入也因此高雄鸟会就跟野莲农一起合作推一个品牌，叫做互质联盟。那个质就是水质的质，莲是野莲的莲。那我们希望可以透过这个品牌的成立，然后多争取一些大众的支持，那也让水质跟野莲的形象挂在一起，让水质替野莲除虫，那也可以让水质替野莲代言。係咪講有我哋雅典雕題嘅雅典上面嘅話，佢橋嘅雅典田可能都唔可以去採樹，係咪？是這個意思嗎？当然，以前野莲农就是该采的它就采收嘛，水蛭的蛋就消失了。那李金洲跟李焕生他们有延后采收，所以当然有导致到他们的损失。但我们高雄鸟会也不忍心农民蒙受这样子，为了生态保育，可是自己承担大部分的损失。那我们也开始在做新的试验，比如说在野莲田里面种水蛭很喜欢用来筑巢的其他的水生植物，吸引水蛭早一点来筑巢，那宝宝早一点诞生，那宝宝就可以一诞生就会走到别的野莲田去觅食野莲田也不会因此而延后采收。那就像我说的，其實台灣在開發上是1等1，可是在生態保育上還有很多要大家一起努力嘗試跟學習的部分。一般來講嘅話，我哋雅典雕對於普蘭開始一直到4年嘅可以4條嘅可以去落實，甚至比這差唔多1個月嘅時間。孵蛋時間差不多是23天，它就會孵化了。然後孵化出來，其實當天一孵出來，雛鳥就有辦法自己行走、自己覓食。那因此它不見得需要待在孵化的那一塊野蓮田裡面，我們可以把它挪到，或者說讓它自己走到其他的野蓮田。那從孵化的那一天起，差不多第50天，它就可以飛了，它就可以離開野蓮田的環境。嗰時話呢，雙方嚟多少都差唔多2到30年嘅時間，差唔多70年嘛，可能70年等於最多最少2年，最多差唔多30年嘅一個時間，可能會影響到嘅雅典田嘅一個採樹嘅部分。嗰時談到一片，你會發現到講，其實台灣雖然講喺生產方面算是我哋世界嘛係有名嘅，但是喺生態保育方面，我相信我哋嘛慢慢地行出嚟一條自家路。首先下我哋下一段節目為嗰度個精彩故事。
欢迎过来福起来嘅，上档节目我哋来自高雄调飞嘅8号，还有我哋美浓爱雄客进飞嘅新飞来到我现场，同我分享讲我哋雅典调嘅服务嘅过程。我想请问一下两位哈，因为其实头先我哋咧8号有讲到讲有一啲互智联盟嘛吼，咁有位联盟啲波，以最主要嘅产品係乜嘅呀？目前互智联盟最主要的产品其实就是野莲，而且这个野莲它是由美浓区蔬菜产销班第18班有产销履历、有农药检验相关安全用药的野莲农民生产的。那这个互智联盟其实是一个品牌名称啊，这个野莲我们叫它智家野莲，所以互智联盟跟智家野莲这个其实都是高雄鸟会跟产销班的农民一起讨论发想出来的名字。那才刚开始，所以我们会很努力的想要去结合生态保育跟农民生产，还有经济发展永续的方向在努力着。都等于讲啊，咱咧消费者各种买嘅也要算是也要排嘅雅典啦吼。等于如讲以对我哋米农服嘅一种生态嘛，有尽一份力量。但是我哋观众朋友一定会想问讲，我爱奈买到雅嘅产品啊？可以跟高雄鸟会还有蔬菜产销班洽询。对，如果其实希望讲，下摆他有安尼心思，无如果有安尼想法，希望讲对我哋民农服务跟我雅典条服务有一项伊啲想法嘅话，伊至少可以透过我哋买下嘅产品，好最简单嘅方法去参助我哋嘅服务嘅工作。像我哋8號，即個唔係民農人嘛吼，你喺哪片人啊？高雄市区人。你喺高雄市人？我家在这附近。係啊，跟雅片做乜嘅上到，點解我嚟做雅嘅工作？其实我高中毕业就离开高雄了，去台北、去台中，然后也在台北工作了10几年，然后也很想要回高雄。其实很幸运在工作的时候有认识美浓爱乡协进会，那也觉得美浓真的是一个宝地，所以在跟太太讨论商量的时候，我们就决定搬到美浓。美浓本嘅印象係樣嘅印象啊？以前读书的时候，对美浓印象就是林声祥，我很喜欢声响的音乐。但会远吼，很远的一个地方对，然后说真的，以前在台大念书的时候，声响有好多次来台科大表演，我们都会从台大去台科大听他的表演，但是对美浓的印象就非常的喜欢。幾時覺得歸好美濃？唔可以因為個美濃歸遠，很遠了，或者是說它就是一個偏僻的山莊那樣子。就是一個沒有去過的地方。可是你這個唔前開始做下工作以前冇去過美濃哦。那你幾時去到美濃以後，感覺到美濃係一點樣嘅地方啊？很漂亮，而且有一種東部的氛圍。美濃的山很美，然後平原上面水圳也是讓我們做生態的人會很向往、很喜歡的。嗰時候伊冇參加過我的美濃以前嘛，佢我的生態還在破壞的時候，給同的時節啦吼。它都是那種後面反映來嘅東西，然後對美濃有安尼安講嘅嗰種想法。佢下日來嘅時間，其實已經係在我哋已經反水庫嗰舊嘅一段時間。佢下其實我哋係在希望透過，過往我哋都擺節目話有講過，就自然公園哈，富有鴉片嘅生態，保有鴉片嘅生態，利用鴉片嘅環境去做發展。佢下8號其實就係我哋喺做嘅。這個自然公園時間，伊來天數做生態資源的調查，係做第3個也嘅調查。對。嗰時節其實唔單止講係我哋算是協進會來講嘅話，其實我哋嗰個團體已經喺生態方面已經做過久嘅嗬。其實一邊一古來嘅問題嚟講，從一擺我哋講算是雅典條也跟復興嘅工作地步，同我哋黃貼子有結合過。其實睇到有講我哋睇鴉片攀岩嘅角色，就係設立跟推廣，用他家底下一個事情嘅一個團體吼。那黃貼子已經攀到一下嘛20多年嘅吼。那所以我哋其實黃貼子最主要就係推生物多樣性嘅也富裕嘛。那當然也係從我哋從前山嘅地區，攏擺都睇。黃貼水庫地步、松海地步、睇嘅地步攀，那佢美濃府其實離亞地方嘛冇個遠，但係我哋嘅下就嘅想法，因為我講有種山洪嘅保育，伊其實可以擴及到這個平原，有啲連接。那所以睇美濃嘅下一開始攀黃貼子嘅時節，嘛有攀就係美濃湖水質賞鳥嘅一種嘅發通，所以一下睇美濃就我講好，因為我看森林型嘅鳥類。
你就可以去黄蝶翠谷地方。但是我看那种农田生态系的调种的时间，就会睇闽农府的呀主编，所以鸦片就同时我会看到古耶玉山的呀伟人，跟呀闽农的屏东平原地方的呀的调位，就是大概都可以一网打尽这样子。我头都开始节目已经有讲到，其实闽农算是我们台湾嗰度沙区地方，算是对生态环境一件事情係quite重視的，但是也重視後邊有一啲quite大一啲歷史的原因。因為也俾啲歷史的原因開始，比如也俾沙區的地方人，所以闽農嘅人開始去了解到，而這個唔可能在睇經濟環境上面限制經濟一塊。而睇經濟環境同埋啲生態環境嘅地方，要拿到一個平衡的一個比較。咁從未來呢，我哋講闽農府嘅算是雅典條工作站一直成立到而家，對未來有乜嘅發展嘅一種期望嗎？我们期待可以让生态保育的好处可以跟整个社区、跟整个美农的社群共享，所以野莲蓉也只是我们的第一步，让野莲蓉可以获得更好的收入，可以领生态的薪水。接下来可能就是跟观光、跟旅游、跟山区、跟广林社区的伙伴们结合，慢慢的把对环境友善的产业在美农可以越来越茁壮，好让整个我自己要生活的环境也可以变得更好。那后续我们也不是只有要保育水质，我们要保育美浓在地很有特色的水生植物、水草，然后也要协助外面全台湾各地也想要做水质基地保育、水草保育的社区，我们可以教他们怎么做。希望水质可以慢慢的，不只是回到美浓，也可以回到其他以前也曾经有过台湾湖藻生态系的社区里面。因為一部分都只係都講到講，其實有啲工作專業建築也好，等於講有算是一啲個專業嘅團體全力來做一件事情。咁寫進去一篇對未來有乜打算？其實我哋就頭講我哋黃條翠谷地方嘅一生態保育和跟一片連接之外，因為我哋消費真係做嘅事情就過於龐雜啦，因為我哋希望嘅就係我哋真係。我會啟動我哋真是一個跨領域嘅工作啊，就沙區嘅交通啊、文化、養草啊、教育嘅傳承啊，嗰個呀生態嘅教育啊、白銀嘅教育啊，也就面向我哋其實就一次，我來嘛講一下，人哋欣賞嘛教員講，現在是培養那個飛行人的時代，就唔會有個動機，你要觸角會很廣這樣子，因為我哋就會用一個精神去培育。我哋闽農沙區嘅也公民的素養，所以我哋一下幕下做的工作，還是不會背離之前做嘅事情，但是就會一推培訓大家呢。我相信你們不會背離啦，因為每個人都提講，海邊有乜個議題乜個議題嘅事情，一聽以前美農愛鄉協進會，咁啊，一路規模下啦，好多從頭講伊欠幾多嘅糧物，問題係欠按多糧物地步，哪樣嘅去平衡無缺嘅糧物，係同時講佢地步嘅角色，哪樣嘅去安排？我想我哋就我哋其實係一個採體嘅草根嘅草根的社區嘅角色啦，所以我哋其實會去跟某樣嘅專業團體合作，譬如講我哋一下嘛一次睇推蔬草葡萄一個部分，那就會跟千里葡萄下去合作。那像雕嘅部分，我哋就還是跟雕嘅去合作。就我哋採體，其實我哋採體人嘛有新嘅學習，那專業方又有研。就我講也沙區嘅一種組織跟創聯團才重要啊！聽嘢就講嘛，希望未來有幾多後生嘅人亦都有工作良育嘅時節，我哋希望嘛可以創造一個真是有體面跟尊嚴，就沙區工作也得專業度一定要有。那但是也專業度又可以本一個尊嚴體面跟有一個尊嚴的薪水嘅工作，也很多人希望未來可以做啦，就用大家跟也上下工作可以當做一個。就是唔會愧對家人，是真的是有尊嚴跟體面的工作。冇幫我哋人強，而論因為講如果睇我哋撞下工作，一天都跟我哋咧薪水過少，但是事情過多嘅工作，所以同我哋前邊有講到講，其實我哋尊嚴，伊啲尊嚴唔單止講喺即個工作嘅專業度，同時薪水嘅尊嚴嘛係一個重要嘅事情啦。就是而家唔好講我哋咧工作談唔上外面嘅工作，嗰數人強人都見濟話。但是聽我哋節目嘅時間，我想同他人回饋一個問題，講我有一擺喺屏東嘅一啲沙區，佢沙區隔壁都係一啲濕地。
嗰啲功課係咧係我都表嘅啲闽農夫嘅雅典調一啲富裕的過程，因為其實也部分喺網站上面其實尋唔到幾套相關嘅樣片。結果看睇以後，伊哋都問我講，老師，前面都係等於來上課冇？嗰種我都想問一下白河，雙頭都有講到講，其實你們很希望說，把你們在美農的經驗、富裕的經驗，去擴散出去，甚至搞其他嘅實體地杯，又想要把實體地杯重新一改變，無論講把嗰度以前的嗰種，能講算是雅典雕馬或其他的水鳥，算是富裕的一個工作的經驗，我用我去搞一等用重新去做一件事情，你哋有冇個想法嗎？有，其實我們一直都在做了哈，比如說像去年我們就有到屏東內埔的6堆客家文化園區，在他們的伯公池裡面種了水質喜歡的水生植物。那就像我說的，我們就是要努力的不斷的跟別人合作，努力的去找地來種水草，來教社區的人來管理這樣子的棲地。那累積這樣的經驗，我們才有辦法更勇敢的往前走，踏出下一步。那現在是透過林保署、屏東分署他們有一個濕地平台的工作，所以像6堆客家文化園區，還有屏東縣政府，他們管的幾個黃金啦、圳寮啦、海豐濕地，都是裡面的成員。那今年我們相信會有更多深入的配合像我們水質棲地的水草就會送去那邊，讓他們去種。台灣算是一個幾多年嘅環境，唔單止係我哋嘅人口幾多年，我哋嘅環境嘛幾多年。嗰時其實我可以看到睇下多樣嘅環境地位，我哋嘅幾多年慢慢嘅投入我哋嘅生態富裕地位。今日感謝兩位來到現場嘅分享，安精彩故事。感謝主持人，感謝大家。休息一下喎，等聽我哋先生來傾下運動哦。我跟福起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